南瓜葡萄乾蛋糕、南瓜、低筋麵粉、葡萄乾、雞蛋、玉米油、白砂糖、牛奶、泡打粉鹽。把南瓜去皮去籽後切成小塊放入蒸鍋中蒸熟，然後用匙子壓成細蓉嘅南瓜泥。喺碗入邊加入雞蛋，加入白砂糖，用打蛋器攪拌均勻，接着倒入玉米油，繼續攪拌，隨後加入牛奶攪拌至充分融合，將低筋麵粉、泡打粉同埋鹽混合過篩，加入到上述混合物中，用剃刀翻拌成均勻嘅麵糊，把南瓜泥倒入麵糊中，繼續翻拌均勻，把葡萄乾扯淨後加入到麵糊內，攪拌均勻，將麵糊倒入雞蛋模具中，輕輕冒出氣泡，烤箱預熱至170度，將蛋糕放入烤箱中層，加熱3至40分，直到用牙籤踏入蛋糕中心，附側後沒有麵糊帶出即可。